大家好，我係 Benny。買樓唔止係樓價咁簡單，仲有一啲隱藏成本。今日用7大開支同你一次過講清。第一，首期通常係最大一筆。例如買層樓係120萬先計50萬乘5%， 25000，剩低嗰70萬乘10%， 7萬，合計9萬5。如買層樓係150萬，最少就要俾20%。注意，唔係5%加10%，呢個係政府硬性規定。如果首期20%，你要買按揭違約保險，保護貸方唔係買家。粗略比率係：如果付5%首期就要俾4%，如果付10%首期就要俾3.1%，如果付15首期就要俾2.8%。保費唔係即刻俾，係加落貸款，即係每月供款會微升。第三，土地轉讓稅 LTT， 每個省唔同，多倫多雙重徵收，省市舉個例子係 Ontario 60萬約8500左右。但係 Toronto 買同價嘅樓就要俾多啲，大約17000蚊左右。首次置業可能有退稅，記得查下。第四，律師費約1500至3000蚊左右。Title Insurance 一次性300至500，保障產權糾紛 Title Fraud， 防止產權糾紛欺詐。第五，驗樓400至700唔一定強制，但好建議做，避免之後先發現大維修。估價呢要俾300至500。呢項多數係由銀行要求，確定物業估值合理。第六，持有期固定開支地稅視城市 MLS 上列明。家居保險大，每月約50至200，視保障地點、物業類型。如果係 condo， 管理費每個月約300至1000，視乎地點同設施。第七，搬屋費1000至3000，水電煤上戶100至500，金額唔大，但成統細數加埋都係錢。你可以見到買樓成本多過你想象，不過大家唔使擔心。如果想了解更多，歡迎大家聯絡我，免費諮詢。鍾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。我係 Benny，下條片見。